在世子的胸上。南芝，我只是想时时想着你，才随身带着，不是故意让别人知晓的。这不是……我们不过情不自禁才有了肌肤之亲，请长公主见谅。见谅！崔南芝，你贵为丞相嫡女，竟如此淫荡不堪，伤风败俗！来人，杖责30，扔进皇家道观！不是，长公主。那不是我的，这你冤枉！原来南芝你在这儿啊，真是让我好找。南芝，抹胸之事是我对不起你，只是事发突然，我只能拿你当借口保全自己，怪只怪你命不好吧。姐姐，这抹胸沾了你的脏血，云少哥哥可是嫌弃的很呢。谢云愁，顾承欢，我诅咒你们永生永世不得安宁！重生了！一炷香，一炷香后，谢云愁的衣襟就会被球杆击破，掉出那件赤色鸳鸯抹胸。小姐，你怎么了？可是哪里不舒服？南芝，你脸色怎么这么差？额头全是汗，这是怎么了？我身子不适，先去更衣。县主请见谅。明月，你现在立刻骑快马回府，把我房里那件宫赏面料做的赤色鸳鸯抹胸拿来。是，小姐，奴婢这就去。这一次，我绝不会再坐以待毙。顾承欢、谢云舟，你们欠我的命，该还了。南芝，更衣怎么去了这么久？快看，谢世子这一球打得真好呢。天啊！武安侯世子怀里掉下来的，那是不是女子的小衣？武安侯世子不是一直标榜洁身自好吗？怎么会随身带着女子的贴身处？没想到世子也是这般风流快活，这是哪个青楼姑娘给他定情之物吧？这下可是丢大脸了！南芝，你的小衣怎么挂在世子的胸上？上一世的噩梦又重演了。谢云舟、顾承欢，我倒要看看这一世你们怎么把这出戏唱下去。这是怎么回事？哎呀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我一时心急失言了。南芝，你千万别怪我。南芝，我只是想时时想着你，才随身带着这信物，真的不是故意让别人知晓的，你别生气。大家莫要怪罪南芝，我们是情不自禁，早已私定终身，才有了肌肤之亲。果然和上辈子一模一样，简简单单的一句肌肤之亲，就想将我钉死在耻辱柱上。真是知人知面不知心，连太后都夸她知书达理，是京中明珠。原来背地里竟是这般水性杨花，平日里装的清高傲气，原来私下里连贴身小衣都送给野男人了。谢世子，饭可以多吃，话却不可乱说。你随便拿着不知哪个女人的贴身之物，就想赖在我的身上。我与世子每次见面，谈话从来不超过10句。请问世子，我们何来的情不自禁？何况我们崔家是100年世家，我身为嫡女，出行别说婆子丫鬟跟了一堆，连侍卫都得随时在侧。我究竟是什么时候，在哪里有机会与你单独相处，甚至还有了肌肤之亲？
你是武安侯世子不假，但我们崔家也不是任人拿捏的普通人家，由不得你拿几句浑话泼脏水，污我崔家百年清虚。是啊，崔家可是百年世家，家规祖训严得吓人。崔家的嫡女怎么可能做出这种荒唐事儿？而且崔南之每次出门后面都跟着一堆侍女侍卫，确实没机会和外男独处。可是南之，你不是一直都很喜欢武安侯世子吗？我喜欢他。县主从哪里听来的笑话？对呀，上次长公主举办的赏识大会上，你还当众夸赞世子才华横溢呢，众人皆知你欣赏世子的才情，这难道有假？更何况世子手中那件贴身小衣的面料，全京城只有你有啊！顾承欢，我等了这么久，忍着恶心看你们演戏，等的就是你这句不知死活的话。可是县主，在你生辰的时候，我专门用鱼料做了一件一模一样的抹胸送给你，难道你忘记了？所以这京城里可不止我崔南之一人有这东西。承欢县主，你自己也有一件。南之，你在胡说什么？女子的名节岂能容你这般胡乱攀扯？你这样说，岂不是在污蔑我和世子的清白？我与世子私下从未相识，这东西怎么会是我的？是啊，原来县主你也知道女子的名节有多要紧。既然如此，你刚才连看都没仔细看一眼，为何就敢抄口嚷嚷这抹胸是我的？知道的说县主是心直口快，不知道的还以为县主与世子早有什么不可告人的勾当，在这合起伙来设局污我的名声呢。南之，我是孤女，圣上是看在我已是父亲面子上才封我为县主。谁不知道我家道中落，你送我的抹胸布料那么金贵，我平日里都舍不得穿，又怎么会出现在别的男子手上？崔南之，你太过分了！县主好歹与你是手帕交，你怎能如此刻薄地为难他？我为难他？若是他刚才当众指认那件抹胸是你的，你现在还能开开心心的应下来，夸他一句心直口快吗？那匹布料确是宫中赏赐，我用它做了一件流仙裙，剩下的余料确实只够做2件赤色鸳鸯抹胸，一件送给了县主，另一件此刻就安安稳稳地躺在我丞相府的衣笼里。但谢世子怀里这一件，定然不是我府上那一副。我能立马回府把东西拿出来，自证清白。县主，你能拿出来吗？好了，南之，千错万错都是我不好，我不该把这私密物件带在身上招摇。我向你认错，你别迁怒旁人了。等今日球赛结束，我便回府求母亲派媒人去丞相府上门提亲，这总行了吧？谢世子真是好大的脸面，我与世子满打满算只在宫宴见过2次，话都没说上实话，怎么就两情相悦了？上门提亲，以世子这般颠倒黑白、下作无赖的人品，你觉得你配得上我崔家的门第吗？南之，你别气了，世子愿意负责，你们是未婚夫妻，旁人也不会说什么的，不会说什么。前世我就是被你们这样泼了脏水，被活活打死，这一世你们休想再让我踏进火坑。承欢县主左一个知错，右一个提亲，句句都离不开谢世子。不知道的还以为是县主你自己心悦谢世子。不知道的还以为是县主你自己心悦谢世子，爬了他的床呢。南之，你怎么可以如此污蔑我的清白？长公主殿下，事关崔家百年名声与臣女清誉，南姬不敢认下他人泼的脏水，还请长公主为臣女做主，臣女愿当众自证清白。宫中赏下的布料，臣女早已做成了这件流仙裙。至于剩下的2件赤色鸳鸯抹胸，请殿下明鉴。去看看。这流仙服确实是同一匹料子，可崔小姐方才说抹胸一件送了县主，另一件在她府上。对啊，那这盘子里为何只见流仙裙，却不见另一件抹胸？莫非真的是心虚，根本拿不出来？抹胸可是女子的贴身之物，南之，
难道你要为了一点口角，就不顾世家千金的廉耻，将那种私密物展示在众人面前吗？你不要脸面，我们大家还要呢。南枝，别再胡闹了，快把东西收回去。县主口中微不足道的小事，可是会活活逼死臣女的催命符。长公主殿下，臣女可以当场自证，因为我那件赤色鸳鸯抹胸，此时此刻仍穿在身上。长公主殿下，臣女可以当场自证，因为我那件赤色鸳鸯抹胸，此时此刻仍穿在身上。这崔南之莫不是失心疯了？堂堂丞相嫡女，竟然要将贴身之物展示在这些外臣与侍卫面前，定是被这武安侯世子逼得没了退路。名节大过天，为了自证清白，才敢如此豁出命去吧？明月，你且上前来，不必害怕。回禀殿下，那件抹胸因臣女前些日子不小心勾了丝，坏了牡丹的花样。臣女想着，这布料毕竟是天家所赐的恩典，即便坏了也不能随意丢弃，否则便是不敬。所以，臣女便将那件勾了丝的抹胸赏给了贴身丫鬟明月。是，正巧，奴婢今日就穿在身上。带她去营帐里查验，绝不能有半分差池。回殿下，果真如崔小姐所言，这丫鬟身上穿的正是这件赤色鸳鸯抹胸。您瞧，这上面的牡丹花样确实勾了丝，坏了品相。崔小姐所言句句属实，并无半点虚假。哟，原来崔小姐的抹胸在自家丫鬟身上穿着呢。那谢世子手里死死捏着的那件，又是谁的呀？武安侯世子，把你手上那件抹胸呈上来，本宫今日倒要好好瞧瞧，到底是谁狗胆包天，敢在本宫眼皮子底下欺天瞒地！武安侯世子，把你手上那件抹胸呈上来，本宫今日倒要好好瞧瞧，到底是谁狗胆包天，敢在本宫眼皮子底下欺天瞒地！是长公主殿下。世子，冒犯了。承欢县主，如今事实摆在眼前，你可还有什么话要说？一样的布料又能证明什么？这京城里多的是巧合。长公主殿下，你也不能仅凭一样花色就断定是我的呀！我是冤枉的。长公主殿下，可否让臣女仔细看看？因为这抹胸上的鸳鸯花样，乃是当初臣女一针一线亲手所绣。当初臣女送给承欢县主这件衣物时，为了彰显情谊，特意在赤色鸳鸯的最下方隐蔽处绣了半朵合欢花。合欢花的欢字，寓意着县主的封号。若这件东西真是县主，那朵花便藏在那对鸳鸯的根部。天哪，竟然真的是承欢县主的物件，真是不要脸！这可真是贼喊捉贼，自己不知廉耻跟人私通，东西掉了却栽赃赖在崔小姐头上，简直是蛇蝎心肠。亏得崔小姐机灵留了暗号证据，否则背上这等荡妇的污名，这辈子就全毁了，只能委曲求全进侯府给人做小。为什么我没有做过？前世我就凄惨的死在这些流言蜚语里，这一世我终于亲手撕碎了你们的面具，把这脏水原封不动的灌回你们嘴里。不是这样的，殿下，这是误会。这抹胸不过是我在马场边偶然捡到的，我不知是哪位贵女失落的贴身之物，想着先收起来，日后找机会再悄悄送还，以免坏了人家名声。长公主殿下，还请您明鉴，我绝无半点私心。
你捡到的却张口说是我的抹凶，甚至厚颜无耻的说出与我有肌肤之亲，是定情信物。世子说是捡到的，县主你却看也不看就咬定是我的。你们这一唱一和，是早就排好了戏等我入局吗？我只是看他花纹眼熟，我没想这么多。一个世家弟子捡到这样的东西，若是真心想还给他人，哪里会张扬，只会销毁或是交给女眷中的长辈处理，岂会在大庭广众之下嚷嚷？你们俩可真是厉害！若非今日碰巧是我的丫鬟穿着这抹凶，我真是黄河水也洗不清，只能一死以证清白。长公主殿下，女子名节何其重要，可是武安侯世子却和承欢县主当众毁我清白，毁崔家声望。若非长公主明辨是非，还臣女一个公道，臣女今日只有一死了。殿下英明神武，明察秋毫，若非殿下坐镇于此，即便我有万般委屈，也无处申冤。殿下的恩典，臣女与崔家没齿难忘。崔家嫡女果真是聪慧机敏，临危不乱。你放心，崔家百年世家，家教严明，本宫自然相信你不会做出这种不要脸的事来。至于你们俩私相授受，做出这种见不得人的丑事，竟然还敢把脏水泼到旁人身上，简直可恶至极！陆承欢，你蒙受圣恩，得封县主，不知感恩也就罢了，竟做出有污皇家声誉、有损皇家颜面的事，本宫定会禀明圣上，撤夺你县主封号，将你贬为庶民。至于你，武安侯世子，等到明日大朝会，你与武安侯亲自上朝去和陛下解释，你是如何以世子之名无凭无据污蔑崔丞相之女的清白，给圣上也给崔丞相一个交代吧。这就怕了吗？谢云舟，这一世我要让你们求生不得，求死不能。顾承欢、谢云舟，你们这对狗男女，终于也尝到了被人踩在脚底的滋味。岳父大人，南枝名节已毁，如今在道观中生死不明，除了嫁进我谢家，他还有别的活路吗？只要您把崔家在朝中的这些人脉交出来，签了这份契约，谢家必会保南枝一世无忧。只要能保住我女儿的命。南枝，我的南枝怎么了？小姐她在道观里被折磨死了。南枝啊！这一世你们欠崔家的血债，我要你们千倍万倍的统统还回来！请长公主殿下垂怜，承欢与世子是真心相爱的，我们是两情相悦的，求殿下开恩！两情相悦？你们两情相悦，丑事暴露了却拿我做福子，用那种下三滥的手段来污我的名节。枉我一直将你当做最好的姐妹看待，有什么好东西都解给你，可我万万没想到，在生死攸关的时候，我竟成了你用来遮掩丑事的挡箭牌。你处心积虑的算计，你可曾有过半分内疚？你可对得起我？南枝，你也是京中有头有脸的贵女，何必如此咄咄逼人？如今承欢已经知错了，他父母双亡，是个无依无靠的孤女，处境本就艰难，你又何必对她苦苦相逼，非要将她逼上绝路不可吗？孤女？就因为她身世可怜，她就可以为所欲为吗？就可以肆无忌惮的污人清白、栽赃嫁祸？世子爷，你在这儿装什么圣人？若非我今日早有防备，洞察了你们的毒计，现在被按在冷板凳上当公杖责的，就是我。被送去那生不如死的道观里等死的人也是我。那个时候，世子怎么不想想？你们是不是在把我往绝路上推？世子，你堂堂武安侯府的继承人，世家子弟，你既然如此怜爱他这朵娇弱的白花，为何不三书六礼八抬大轿，光明正大的娶她进门？为何刚才你不肯承认这是他的抹血？是因为你也知道这是见不得人的丑事。我崔家世代忠良，清正严明。我崔家的脸面
绝不是随便什么阿猫阿狗都可以上来打一巴掌的。谁想踩着我的名节往上爬，我就亲手断了他的官路，毁了他的前程，让他这辈子都翻不了身。长公主殿下，都是臣妇教子无方，才让这逆子做出这样的丑事，惊扰了殿下。臣妇回去必定好好教导，改日定当亲自备上厚礼去崔家赔礼道歉，给崔小姐压惊。不必了，到时候我便是跳入黄河也洗不清。行了。武安侯世子与承欢县主私相授受，有伤风化，还故意勾陷他人。来人，各杖责30。求殿下饶命！求殿下饶命啊！殿下，承欢身娇体弱，30丈会要了他的命，臣愿意替他受刑，求殿下宽恕饶了他吧。哟，这会儿倒成了情深意重的痴情种子啦。早干什么去了？若是不打，如何长得了记性？身为县主，做出这等下作事，真是丢尽了我们的脸。不得替刑，拖下去，现在就打！这30杖狠狠打下去，县主这腹中的孩子，怕是要保不住了吧？前世谢云舟在我的灵位前亲口承认，就在这个时候，顾承欢的肚子已经有了谢家的骨肉。顾承欢，你现在不敢说，是因为你我心里都清楚，未婚先孕，在大周朝是要被沉塘的。我倒要看看，在生死面前，承欢，哎，这板子可是实木做的，30杖狠狠打下去，哪怕是壮汉都要丢掉半条命。县主这般细皮嫩肉的，怕是要被打得血肉模糊，真是可怜啊！住手！长公主殿下，不可用刑，绝不可对他用刑啊！承欢他已经有了身孕，那是我们谢家的骨肉啊！殿下开恩。承欢，你疯了吗？你可是皇上亲封的县主，尚未出阁，竟然诛太暗劫，你对得起皇上对你的浩荡恩宠吗？你把皇家体面、世家颜面置于何地？长公主殿下，您听听，他们私下早有了骨肉，竟然还要设下毒计，妄图拖臣女下水，无臣女清白，这等心肠何其歹毒！求殿下为臣女做主啊！逆子，你这不孝畜生，怎么能做出这种不知廉耻的下作事儿来？好一个不知廉耻的狐妹子！我儿向来懂礼，就是你这下贱东西暗中勾引，你以为弄出个野种就能母凭子贵嫁进我武安侯府，做你的春秋大梦，门儿都没有！不是的，您误会了，我与世子是真心相爱。嘿，你顾家不过是个穷困破落户，你这种婚前失贞的人，连给我侯府提鞋都不配，还妄想做世子夫人！母亲，求您了，承欢肚子里怀的可是您的亲孙子啊，那是谢家唯一骨肉，你救救他吧！够了，都给本宫闭嘴！在本宫面前演什么母慈子孝？来人，先把这满口谎言的世子给本宫重重打上30大板！至于顾承欢，这30杖本宫就先给你记在账上，等你生下那个孽种，再拉出来领罚。真脏，这种人竟然也能坐在我们席位上。一个是假正经的世子，一个是诛胎暗劫的县主，还真是天造地设的一对下作东西。逆子，你可是武安侯世子，为了一个破落户县主，你竟然敢当众污蔑崔府嫡女，谢家的脸都让你丢光了。父亲，顾承欢好歹也是个县主，县主，他那县主不过是圣上安抚民心的把戏，
没封地，没实权，全靠朝廷那点路买吊命。你倒好，为了这么个东西，把长公主和整个崔府都得罪透了。你等着吧，明日弹劾你的折子，能把陛下的案台堆满。崔南之有什么了不起的？我也道过歉了，他却抓着不放，这种不依不饶的做派，才显得他无理。道歉？你毁人名节，逼人去死，一句道歉就想了事了？我看你是被打糊涂了。备上厚礼，明日你亲自去丞相府赔罪。不管崔府怎么冷嘲热讽，你都得给我守着，一定要把这事压下去。一个武安侯世子，竟然把我崔家嫡女的名节视若无物，他这是想活活逼死我的女儿吗？崔家100年的清誉，岂是他一个黄口小儿说毁就能毁的？我的宝贝女儿，你受大委屈了，幸亏你机敏，万一你有个好歹，母亲也不活了。南之啊！母亲，女儿没事。谢云舟和顾承欢想害我，没那么容易。我让明月换上那件抹胸，就是要在那众目睽睽之下，把他们的遮羞布一片片撕下来。他们想看我名声扫地，我便让他们奸情暴露，身败名裂。这笔账才刚刚开始算。既然他们谢家不要脸，那老夫便让他在明日早朝上彻底没了这张脸。传陛下口谕：武安侯管教无方，治家不严，令其闭门思过，罚俸1年。武安侯世子谢云舟德行有失，即日起革去手中一切职务，贬为京城西大门守门营小校，不得有误。皇后娘娘懿旨：顾承欢德行败坏，即日起褫夺县主封号，贬为庶民。皇上，皇后娘娘，臣女知错了。若是贬臣女为庶民，臣女那死去的父亲在天之灵也会伤心的。想必威远将军在天之灵，若是知晓他女儿做出如此丑事，也会死不瞑目吧。望你好自为之。哟，这守门的小谢不是昔日风光无限的谢大世子吗？嘘，人家现在可是西城门的脸面。哈哈哈哈哈哈！爹娘，我要随你们一同去崔家。崔夫人，南知都是谢家教子无方，让这逆子犯下大错，这些赔礼全当是以后给崔小姐的添妆，实在是谢家家风有失，还望崔家莫怪。世子慎言。我与世子并不相熟，世子还是称呼我崔小姐吧。马球场的事，我也未曾料到会闹得如此。只是承欢与你是最好的朋友，你不过帮一次都不肯吗？你们崔家是100年世家，你更是崔家嫡女，就算名声受损，崔家也会护着你。你不怕别人，可承欢不一样，是个孤女，无人可依。若是我不护着承欢，承欢就完了。所以，是孤女便可以毁我的名节，因为是我的朋友，便能拿着我的好心踩在地上践踏。崔家的名声是几代人流血换来的，凭什么你们当法子？世子的脸未免太大了些。南知，承欢只是……你与顾承欢私相授受，做下那见不得人的丑事，那是你们自己的事，凭什么作践我？今日的赔罪，我不会原谅，你与我也不会再是朋友。世子还是请。崔小姐，我承认马球场的事是一时糊涂。可那是我因为心里真的有你，才出此下策呀！你心里有我，所以你就用这种下作手段，想活活逼死我。我只是在想，若是你的名声受损，这京城便无人再敢向你提亲。到那时，我再求父亲大力迎娶，你便只能是我一个人的了。我原以为你只是心坏，没想到你连脑子也坏了。我心里真正想娶的人从来都是你，至于那不过是个意外。你若肯嫁进来，我定会让你做正事，绝不委屈了你。嫁给你，你配吗？你的人品已经烂到了骨子里，哪怕这世上的男人都死绝了，
我崔南之宁愿去道观剪了头发做姑子，也不会多看你一眼。管家，把谢家人连同这些脏东西全部给我扔出去！从今日起，谢家人与狗不得踏入崔府半步。听说了吗？那个县主还没进门，肚子就先大起来了。什么县主？如今早就是庶民了，真是丢尽了皇家的脸。姑娘，如今外面传的这么难听，若是武安侯府再不来提亲，这孩子怕是生不下来，就要被吐沫行子淹死了。谢云州答应过我的，说过会将我迎回家的。母亲，承欢如今已是白身，又怀了儿子的骨肉，若是任由他在外面自生自灭，谢家的名声就彻底毁了。名声，谢家的名声早被你们这两个孽渣败光了。求母亲成全，让承欢进门吧。他若想进府，只能做妾。可承欢毕竟曾是县主，这孩子也是谢家的。想做世子夫人，绝无可能。只给一个妾室之位，武安侯夫人当我是什么？路边的野草吗？姑娘，咱们现在身份不如从前，要是硬碰硬，身份我本就一无所有，还怕什么？你现在就去武安侯府传话，告诉他们，若是不以正式世子夫人之礼抬我进门，我明日就去宫门口敲响登闻鼓。姑娘，这登闻鼓一响，那可就没回头路了。那就一起死！我就告他诱奸孤女，始乱终弃。我倒要看看这簪缨世家的脸面经不经得起御前一审。据说，好一个顾承欢，好一个狐妹子，她竟然敢威胁到侯府头上来了。县主说了，他横竖是死。若侯府不给条活路，他不介意拉着少爷一起下地狱。母亲，不能让他去敲鼓啊！若是闹到皇上面前，儿子的前程就全毁了，侯府也会被弹劾的。你这个逆子，你看你招惹的是个什么疯婆子？让他进门，给这个疯子正式的名讳。多谢母亲。名分我给他，但他进了这侯府的门，能不能坐稳，能不能活到生下孩子，就看他的造化了。正是。我是世子夫人了，崔南之，你出身高贵又如何？到头来谢云州的正妻位子还是我的。姑娘总算熬出头了，以后就是侯府的主母了。还不够，我要让崔南之亲眼看着我风光出嫁，更要让她彻底翻不了身。小姐，顾承欢送来的信，字里行间声泪俱下的，说什么知错了。要在成婚前设宴向您赔罪。小姐，他还说什么您若不去他就死不瞑目，这种话都能说出来，明摆着是鸿门宴，您千万别去。他费了这么大劲演这出戏，我若不去，他这台下的陷阱岂不是白挖了？可万一……去准备马车，我也想亲眼看看这位准世子夫人临死前还能耍出什么花样。他还真敢来，穿得这么寒酸，可不是嘛？家道中落还硬撑场面。南之，以前都是我鬼迷心窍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顾小姐今日是大喜，这些旧事不必再提。若你不肯原谅，我这辈子都难以心安。这是我熬了几个通宵，亲手为崔小姐绣的16裙。这是我专门做的赔罪礼，你就当是全了往日的情分，去偏乡换上试试，看合不合身，好不好？狐狸尾巴终于露出来了，想引我去偏乡，好，那我就成全你。既然顾小姐如此有心，我若是不试，倒显得找家子气了。快，带崔小姐去西侧的偏心屋换衣，一定要好生伺候。这是什么声音？大白天的，
怎么会有这种动静？这可是顾家待客的时辰，后花园怎会传出这等声响？要大声点儿，走，去看看是谁在顾府如此放肆。谁在里面？光天化日，简直丧风败德！世子爷，夫人呢？世子爷，各位夫人小姐，不能进去啊！求求你们别过去，里面是南枝小姐啊，她只是在里面更衣而已。起开！顾家待客之地，竟容得这等污秽声响屋檐，更衣会传出这种声音？更衣？南枝姐姐进去这么久，怎么会有男人的声音？听这动静，哪里是更衣，分明是不知廉耻！小宝贝儿，别顶啊！不是说好了等我好久了吗？今晚大爷一定好好疼你。你再说一遍，你是谁？是南枝小姐，她方才说身上沾了污渍，特意来这间厢房换衣服。奴婢只在门外守着，不知道怎么。为什么会有男人？奴婢也不知道啊，奴婢真的不知道怎么会这样。崔南枝平日里看着端庄高冷，像个不食人间烟火的神女似的，没想到背地里竟是这种放荡之人。崔家的百年青女，今日算是被他一个人给丢尽了。这以后谁还敢娶崔家的女儿？好一个崔南枝，你在我面前装的清高凛然，背地里却如此下贱。倒要看看你在里面究竟在搞什么鬼！世子爷，夫人们，万万不可冲撞啊！崔小姐正在里面更换贴身衣服，若现在闯进去，崔小姐的名节就全毁了。她还要什么名节？做出这种丑事，简直是自甘堕落！来人，把这扇门给我狠狠踹开！真是不知廉耻！这是暖情香。这种下三滥的催情之物，只有最低贱上不了台面的青楼楚烂才会用，正经人家绝不可能有这种下作东西。竟然用这种烈性的香来勾引男人，这崔南枝简直是不知廉耻到了极点，败坏门风。怪不得刚才在门外听到的动静那么大，原来是用了这等虎狼之药。哎呦，平日里崔南枝看着那叫一个清冷高傲，对谁都爱搭不理的，没成想私底下竟然玩这么下作的花样，真是人不可貌相啊！这下好了，众目睽睽之下被捉奸在床，名声彻底烂透了。我看他以后还怎么在京城里装清高。崔南枝，你敬酒不吃吃罚酒，今晚过后，你就是一个身败名裂的荡妇。除了跪着求我纳你为妾，你别无他路。够了，都给我闭嘴，不许乱说。南枝向来品性端正，绝不会主动做出这种苟且之事。一定是里面的歹人用这下作的暖情香胁迫了他。都到这份上了，谢世子居然还在维护崔南枝。谢家世子可真是个世间罕见的痴情种啊！这绿帽子都戴得稳稳当当了，还能忍，简直是活王八转世。南枝，南枝别怕，我在这儿，我来了，我定会为你做主，杀了这个畜生。云舟哥哥，承欢，怎么会是你？真是天大的笑话！谢世子口口声声来救崔小姐，结果顾家这准世子夫人竟在自家府邸点着暖情香和野男人苟且。呸！不可能，这偏乡里住的明明应该是崔南昭，怎么会变成了承欢？天哪，怎么会是承欢县主？不是说里面的是崔小姐吗？我看就是这主仆俩眼看事情败露，撒谎想败坏崔小姐的名间，如今捉奸在床，你们有何可辩？不是，崔南昭，你怎么会在外面？我不在这里，谢世子觉得我该在哪里？是在床上被你们污蔑，还是在这供人看笑话？是你害我！崔南山，是你叫外男进来轻薄我，你要毁了我的名声！顾小姐，这话可就奇了，这里是顾家，不是我崔家。我一个外客，如何能绕过你府上的层层守卫，叫个外男进来？顾小姐，这话可就奇了，这里是顾家，不是我崔家。
我一个外客，如何能绕过你府上的层层守卫，叫个外男进府？明明是你带他进来的，大家不要被他骗了。顾小姐，请慎言。方才崔小姐一直与我们3人在湖边赏鱼，全程未离开过半步，怎么可能分身来此害你？没错，我们3人皆可作证。崔小姐亦与我们谈论诗词，从未走远。倒是顾小姐自己中途离席，说是去拿衣去，结果却在这厢房里闹出这等丑事。崔府家丁何在？把这个秽乱内宅、污蔑重臣之女的外男给我绑了！不是的，我是无辜的。各位大人、夫人们，你们大人有大量，放过我吧！谢世子，今日之事，崔家绝不善罢甘休。把他拖去官府，请京兆尹大人好好查查，到底是哪个丧心病狂的东西，敢买通这种下三滥来这里害人。不要把我抓去官府，我都招了，都是那个女人指使我做的。哪里来的下三滥，竟敢在顾府胡说八道！你若是再敢随口攀要，我今日就打死你这个满口胡言的东西！各位大人饶命，我只是个拿钱办事的，真的什么都不知道啊！拿了谁的钱，办的什么事，如实招来，否则立刻打死送京兆尹。就是这位小姐，是她出了50两银子买通我。他让我提前躲在这偏乡屋里等一个贵女，说是只要把那个贵女关在屋里一盏茶的功夫，这50两银子就归我了。你撒谎，我根本不认识你。我没撒谎，你给我银子的时候，手腕上还戴着那个掐丝金镯子，我看得清清楚楚。顾承欢，自作孽不可，这次你插翅难逃。大家别信他，这金镯子是我在金店买的，用这个款式的京中贵女多的是，怎能凭一个手镯就在这空口白牙的污蔑我？再者说，刚才在床榻上被羞辱的人是我，我怎么可能收买你毁我自己的名节呢？这根本不合常理啊！你这卑贱的东西，竟敢血口喷人！说，是不是崔南之提前买通了你，让你在这大放厥词，故意栽赃承欢？我冤枉，我根本不认识这个人，连见都没见过。南之，你若是恨我抢了世子夫人的冥想，大可冲着我来，为何要使出这种毒计害我？我没见过你，我还有证据！还敢在众位贵人面前耍花样！来人，把他的舌头给我割了！谢世子急什么？既然有证据，大家看一眼又何妨？难道谢世子心虚了？大家都瞧仔细了，这是3日前我和顾承欢在城西茶馆碰头时，他亲手掉下的。我当时捡了本想还他，没成想成了今天的保命符。这合欢花的绣法特殊，牡丹为心，合欢为瓣。谁不知道这京城里只有你顾承欢习惯在贴身之物上留这种专属绣纹？就是这条帕子，上面的绣纹就是你，顾承欢。这回铁证如山，你还想怎么赖？崔小姐，你看这事儿，想必是承欢一时糊涂，生了嫉妒之心。不如我让他赶紧给你赔个不是，这事儿咱们就算了，别让外人看了笑话。算了，谢世子这话说的倒真是轻巧。名节是一个女子的命，若今日躺在里面的人是我，你也会轻飘飘的说一句算了吗？顾承欢，你还在等什么？还不快给崔小姐跪下磕头道歉，把所有的罪责都揽下来！谢云舟，你现在大难临头了，就想把我一个人甩出去当替死鬼？做梦！你们以为他是什么好东西？当初这下三滥的主意就是他出的！闭嘴！你这个疯女人，给我闭嘴！是他说崔家势大，只有毁了崔南之的名声，让他这辈子都抬不起头，他才只能乖乖嫁进侯府去做一个低贱的妾室。谢云舟，明明是你说想左拥右抱，既要我顾承欢的人，又要崔家背后的权势，你这自私自利的伪君子！
的老天爷，既然真的是谢云舟授意的，他也太恶毒了吧！毁人明鉴，逼人做妾，这哪是世家教出来的世子，这分明是披着人皮的豺狼！亏他刚才还装出一副痛心疾首的深情模样，原来从头到尾都是一场精心算计的骗局。为了权势算计闺阁女子，谢家的百年脸面都被他丢尽了。谢云收、顾承欢，你们二人不仅私通栽赃，更屡次设下这种自毁名节的毒计来害我。这桩桩件件，绝不能就这么算了。明日一早，我会亲自进宫求见皇后娘娘，请娘娘为我崔家，为我崔南之讨回一个公道。你这种心术不正、满肚子坏水的下作胚子，还想做我谢家的世子夫人？只要我还有一口气在，你休想进我谢家的大门！做梦去吧你！母亲，母亲救我！这件事若是闹到皇后娘娘那里，儿子就全毁了呀！你这个不成器的东西，为了这么个贱人，把侯府的名声都败光了！来人，把这丢人现眼的东西给我绑回去！云舟，你说话呀！你当初答应过我的，我肚子里怀的可是你们谢家的嫡长子，是你的亲骨肉啊！你真的忍心让我和你的孩子去当那低人一等的妾室吗？承欢，我也没办法。侯爷，您来的正好，这两人做下的丑事，简直要把咱们谢家的脸面丢尽了。哼，谢家百年基业，断不能毁在你这个畜生手里！父亲，儿子知错了，儿子只是一时糊涂，受了蛊惑。谢云舟德行败坏，不仅私通栽赃，更令谢氏祖宗蒙羞。即刻起剥夺世子之位，改立嫡次子谢云新为武安侯世子。折子我明日便会呈给圣上。父亲，不要啊！我是您的长子啊！我知道错了，求您收回成命，求您再给我一次机会。谢家几代人的心血，绝不能毁在你这不忠不义的畜生手里！把这没用的东西拖回去，别在这儿碍眼。明月，走吧。平阳伯府贺崔小姐沉冤得雪，送白玉如意一对。南芝，今日京城各大世家都派人送礼道贺，那些恶毒的流言再也伤不到你了。这次多亏我儿聪慧，看以后谁还敢小瞧我崔家的嫡女。这只是给他们的教训，往后的日子还长着呢。嬷嬷，这地方哪里能住人？你给我送错地了吧？没送错，咱们夫人吩咐了，怕您脏了前院的地，就只能给你安排在这儿，不与牲畜同住，都是我们夫人看你怀有子嗣，法外开恩了。府里没多余的丫鬟，你自己拎着包袱进去吧。我以前好歹也是县主。县主？现在你就是个自荐枕席的侍妾。快走，别在这儿碍眼。放我出去！我是世子，我是谢家的长子。世子，谢世子已经换人了，侯爷交代了，你就在这禁足，什么时候想明白了，什么时候再出来。洗干净点儿，谢家不养闲人，哪怕你肚子里揣着种，也得给我干活抵饭钱。夫人，我胸口闷得难受，能不能休息片刻？装什么娇贵？当初勾引我儿子的时候，怎么不嫌累？赶紧吃吧，吃完了把后院那一堆柴火也给劈了。云舟，你被放出来了？你还有脸问我？如果不是为了娶你这个成事不足败事有余的贱人，我怎么会丢了世子之位？怎么会被父亲像狗一样关在柴房里这么多天？云舟，你疯了吗？我做的这一切都是为了你啊！我肚子里还有你的孩子。孩子？
因为这个孽种，我成了全京城的笑话。顾承欢，是你毁了我的一辈子！你可知，如今全京城都在笑我谢家出了你这么个败类？不过是些闲言碎语罢了。等风头过去了，谁还会记得？父亲何必如此小题大做？我不过是想让崔南之入府为妾，又没真的伤崔南之性命。没伤性命！构陷贵女，私通庶女，用崔晴香毁人名节，种种下作手段，还不算伤天害理？我是堂堂侯府世子，想要的女人本就该手到擒来。若不是顾承欢那个蠢货嘴不严，事情怎么会闹到这般地步？事到如今，你还在推卸责任，半点悔意都没有。我何错之有？我费尽心机，还不是为了给谢家拉拢崔家势力？是父亲你太迂腐。这是城外一座小宅院的地契，还有1000两银票。父亲，你就给这么点东西？这1000两银子够干什么的？我是你亲儿子，谢云熙那个叔叔的废物，凭什么能留在府里生一切？你就是偏心，你老糊涂了！畜生！你败坏家门，毁我谢家百年清誉！我没将你当场打死，逐出总府已是开了天恩。滚！这群狗奴才，竟然也敢对我动手！重回侯府，第一个扒了你们的皮！重回侯府，你这辈子都别想！败坏门风的东西，侯爷没打死你以示仁慈，再敢在门口叫嚣，我们现在就打断你的狗腿！你们给我等着，我绝不会善罢甘休！老顽固，你偏心！我谢云州才是长子，你一定会后悔的！你一定会后悔的！1000两，这1000两够干什么？连我以前半个月的开销都不够。那个老子死的心也太狠了，都怪你，你这个成事不足的贱人！我又怎么了？要不是你当时在客房里发疯乱喊，把事情全抖了出来，我怎么会落得今天这个下场？你这个扫把星！可当初是你让我去害崔南之的，是你说事成之后会带我享尽荣华富贵的，现在出了事，你凭什么全怪我？还敢顶嘴，是活腻了！别打我，我肚子里还有你的孩子啊！晦气，真是晦气透顶！谁能想到，昔日的县主，如今竟要在这荒郊野岭打水劈柴？钱呢？你把剩下的银子藏哪儿了？快给我拿出来！不到半年，那1000两全被你送进了，家里的仆人都跑光了，现在连买米的钱都没了。你让我去哪儿给你变钱？你少在那废话！你身上肯定还留了首饰，快拿出来！如果不拿出来，那人明天就要打断我的腿！谢云州，那是留着生孩子救命的钱，你不能拿去赌。扫门星，都是因为你这个扫把星，老子才会被赶出侯府，害老子输了钱！给我滚开！救命！我的孩子好痛！南之啊，你听说了吗？那顾承欢在城外破屋里早产了，叫天天不应，叫地地不灵。可笑的是，那谢云州连看都没看一眼，直接拿着仅剩的钱去赌房里厮混了。路是自己选的，既然当初为了荣华富贵不择手段，如今落得这般田地，也怨不得别人。谢云州，怎么不玩了？不会是连老婆本都输光了吧？谁说的？老子有的是钱，接着玩。到时候我回侯府拿钱过来，砸死你们！你们干什么？放开我！我可是武安侯世子！老大，没钱来什么毒房？谁不知道谢家早就不认你这个丢人现眼的废物了？听说了吗？崔相府如今风头正盛，崔家大小姐更是深得长公主喜爱。崔南之凭什么过得这么好？
都是你，是你害我被赶出家门，我绝不会放过你！救命！好痛，好痛！谁来救救我的孩子？哎呦，我的老天爷！这流了这么多血，都要出人命，真是造孽呀！那谢云舟简直是个畜生，自家婆娘都要生了，竟然丢下不管，老身接生了大半辈子，就没见过这么狠心绝情的男人。好疼，谢云舟，这个骗子！就不收你钱了，你们娘俩好自为之吧。南芝啊，从前总觉得你是个长不大的孩子，如今看你处事如此周全果断，崔家以后有你撑着，为父终于可以放心了。父亲谬赞了，女儿能有今日，都是父亲和母亲教导的好。若是没有父亲和崔家这座大山作为庇护，女儿怕是早就遭人暗算了。经过谢家这一遭，我和你母亲也看透了许多，我们决定要在京中仔细筛选，为你找一个真正靠谱、人品贵重的儿郎，把婚事早日定下来。你自己可有什么中意的人选或想法？父亲放心，女儿心里有数。无论将来所嫁何人，女儿的首要之事定是护好我们崔家的百年门楣。那些想要踩着我们崔家上位的人，女儿一个都不会放过。前世崔家满门抄斩，父母双亡的惨剧，犹如噩梦般刻在我的骨血里。这一世，我绝不会让任何人伤害我的家人。呸！真他娘的晦气，没用的废物东西，连个带棒的儿子都生不出来，老子要你有什么用？云舟，你怎能这么说？这也是我们两人的骨肉啊！我为了生他，流了那么多血，差点连命都没了。是因为你这个贱人勾引我，老子现在还是风光无限的武安侯世子，你的命算个屁！老子连自己都养不活，家里哪来的闲钱养这种没钱货？趁早把他扔到后山喂野狼，省得在这里哇哇叫看着心烦。云舟，我求求你，这也是你的亲生骨肉啊！只要留下他，我以后多干活，我每天只吃一口饭，我一定能把孩子养大的。老子最后警告你一次，你要是敢留下这个小畜生浪费粮食，老子明天就把你们母女俩一起扔出去喂野狗！姑娘，暗卫刚传来消息，城外那边闹得厉害，谢云舟嫌弃是个女儿，正闹着要把刚出生的孩子扔进山里喂狼呢。天作孽犹可为，自作孽不可活。他们这般恶毒的父母，自然要互相折磨到死。放开我！你们好大的胆子！知道我是谁吗？要是伤了我一根汗毛，你们可是要付出代价的！揭开！我当是哪来的贼人？谢世子半夜翻墙入室，武安侯府的家教，今日真是让南芝大开眼界。南芝，你行行好，救救我吧！我只是想来借点钱还赌债，我真的走投无路了，求你看在昔日的情分上拉我一把。往日情分，我我之间只有深仇大恨。今日我不送你去官府，已是最大的仁慈。你若是以后再敢踏入崔府半步，弄脏了我家的地砖，我便让人打断你的狗腿，扔出去。哎呦，我的腰！那不是世子爷吗？混账东西，去崔府偷东西，他都已经把崔家得罪透了，难道还要拉着我整个武安侯府给他陪葬吗？我武安侯府百年清誉，绝不能毁在这个畜生手里。传我的话下去，从今日起，谢云舟被逐出族府，不再是我武安侯府的人。我与他彻底断绝父子关系，以后他在外面是生是死，都与侯府无关。顾承欢，你是死在院子里了吗？老子的饭呢？云舟，快了，水快烧开了，马上就可以了。
连个衣服都洗不好，赶紧给我滚去烧火做饭！老子当初真是瞎了眼，怎么会看上你这种连丫鬟都不如的废物？求求两位大哥通融一下，让我见见婆婆吧。孩子发高烧病了，家里实在是1粒米都找不出了，会死人的。走开，走开！哪来的叫花子？侯爷早就发过话了，谢云收和顾承欢与咱们侯府再无半点瓜葛。我可是皇上亲封的承欢县主啊！你们以前都是认得我的，还给我磕过头呢。求你们看在往日的情分上，让我进去吧。呸！什么县主？不过是个被皇家褫夺封号、被赶出家门的丧门亲，还当自己是贵人。侯爷有令，若顾承欢这泼妇再敢来侯府门前闹事，直接扭送官府。快看，那顾承欢真是自作自受，如今连侯府的门槛都摸不到了，真是大快人心。这才到哪儿？恶人的报应，这不过只是个开始罢了。老板，您行行好，这些帕子都是上好的苏绣针法，您给个高价吧。针脚是不错，可你这帕子根本不干净，还带了一股子酸臭味。哼，还高价？我肯买都是在做善事了。哟，本小姐当是谁在这丢人现眼呢？这不是以前风光无限的承欢县主吗？好什么呀？听说县主现在靠卖绣帕度日，让本小姐也瞧瞧你这落魄样。是呀，县主当时在马球会上，不知道是多么的神气，让我也看看县主的手艺如何。这种脏东西也敢拿出来卖，真是脏了京城贵人们的眼。捡什么呀？这种烂货，倒贴钱都没人要。见过崔大小姐。今日还有要事，烦请诸位让一下。南枝感激不尽。崔小姐客气了，您请。顾承欢，上一世是我和崔府众人陷入泥潭，这一世你便慢慢享受你罪孽带来的后果。磨蹭半天就卖了这么点儿，够买几壶酒的！你这废物！不行，那是给孩子买药的钱，你不能拿走。谢云寿，50两赌债，今天要是拿不出来，这孩子我们就抱走抵债。不要动我的孩子，求求你们！两位大哥，再给2天时间，我一定能筹到钱，我求求你们！筹不到钱，就等着给这小畜生收尸吧。走。求求你借我一点钱，救救我的孩子！我以后一定当牛做马报答你。走开，走开！谁不知道你们谢家现在是个填不满的无底洞？借给你等于打水漂。求求您帮帮善心吧！呸！以前当承欢县主时眼高于顶，现在想起求人了，没钱，滚远点！南枝，崔南枝，我知道错了，求求你看在往日的情分上，救救我的孩子！姑娘，顾承欢在门口跪着，满头是血，求您救命呢！明月，去告诉顾承欢，当初他在马球会上想要毁我清白时，怎么没想过我？我家姑娘让我转告顾承欢，你可还记得，当初你在马球会上何曾有过半分怜悯？真晦气，滚远点，别脏了我们崔府的地！你干什么？崔南枝，
时间到了，没钱还债，这赔钱货就跟我们走。不要，云州，你快救救他们啊！两位大哥，孩子是无辜的，再宽限几日吧。他们这破家也是实在榨不出钱了。是啊，这大冷天的，抱走这么小的孩子，不是要他的命吗？积点德吧。看在街坊面子上，再给你10天。10天后要是还没钱，老子拆了这破屋。贱人，谁让你去求那些穷鬼的？老子的脸都被你丢尽了！堂堂世子，沦落到被这群刁民指指点点。我是为了保住我们的孩子。孩子，我看你是想让全京师都知道我谢云州落魄了，你就是个扫把星。姑娘，赌场的人刚走，谢云州嫌丢脸，又对顾承轩动了手，打得很重。狗咬狗，倒也精彩。昔日情深意重的野鸳鸯，如今也成了怨妇。继续盯着谢云州，他这种虚伪又懦弱的人，走投无路时最是疯癫，防止他狗急跳墙，做出什么伤天害理的事。属下领命。禀姑娘，谢云州有大动作了。他不仅联系了地下黑市的人贩子，还偷偷聚拢了以前几个混迹赌坊的亡命之徒。哦，谢云州还想做什么垂死挣扎？属下查探到，谢云州在城郊废弃仓库踩了点，他打算过几天绑架姑娘，勒索巨额赎金还债，顺便报复。绑架我？谢云修真是活腻了。他以为这崔府他想来就来，想走就走吗？真是蠢钝如猪。既然谢云修这么想玩，那我就将计就计，送他一份让他粉身碎骨的大礼。不好啦！官兵查办人贩子了，巡逻营来抓人了！真他娘的晦气，点儿这么背！官兵，怎么会来官兵？我的孩子，谢云州，你这个畜生，你不得好死！放屁！老子那是带他出来见世面。要不是官兵突然出现，老子早发财带你们吃香喝辣了。老天爷保佑，多谢老天爷保佑我的孩子，老天有眼啊！姑娘，事情办妥了。谢云州被官兵吓破了胆，没卖成，孩子已回到顾承欢手中。老天保佑，真是可笑。顾承欢，救你孩子的是我这个你恨之入骨的仇人，而要杀你卖你孩子，却是你曾经不惜毁我清白也要抢走的男人。这一切，也算是你罪有应得。继续盯着那几个狐朋狗友，该收网了。都是因为你生了这个赔钱货，老子今天才会被官兵盯上，才会落到今天这个吃糠咽菜的地步。你就是克我的灾星！谢云州，你疯了！谢云州，你简直丧心病狂！就是，以前在京城好歹也是个风光的世子爷，现在简直连畜生都不如，大家伙都睁大眼睛瞧瞧。这就是当年武安侯府教出来的好儿子，真是把祖宗18代的脸都丢尽了！滚！都给老子滚！这是老子的家务事儿，用得着你们这群穷鬼来管？姑娘，暗卫传回话了，谢云州卖孩子没成，回去发疯把顾承欢狠狠打了一顿，最后被街坊邻居们痛骂着赶跑了。孩子没事就好，稚子何辜？姑娘，那顾承欢现在过得生不如死，天天被搓磨，咱们是不是已经算报完仇？明月，你要永远记住，孩子是无辜的，所以我派人救他脱离魔窟。但顾承欢前世欠我们崔家几十口人命的血债，这一世他犯下的种种罪恶，绝不能就此轻饶。他现在的苦，都只是他应得的报应开端而已。谢云州那边既然已经准备好要绑架我了，就让他那几个亡命之徒朋友加快动作。我没耐心再看他们演这出烂戏了。通知暗卫，布置天罗地网，今晚收网。是，奴婢这就去办，定叫他们有来无回。
崔南之、谢云舟，这2个都是贱人。若不是你们，我怎么会沦落至此？洗完了，工钱呢？快拿出来给老子买酒喝。云舟，这是给孩子买米糊的救命钱啊！赔钱货吃什么米糊？喝点蜜汤死不了。老子没酒喝才要命。我到底造了什么孽？怎么会摊上你这种连畜生都不如的人？崔大人、崔夫人，这是我家谢云新公子特意准备的聘礼，想求娶崔家小姐，请二位过目。这谢云新年纪轻轻便战功赫赫，人品更是端正，这聘礼足见其诚意，比那个废柴谢云舟强上100倍。南之，谢云新这孩子，咱们瞧着是极好的。你实话告诉母亲，你心里是怎么想的？谢云新确实优秀，是难得的良配。但婚姻大事并非儿戏，绝不能草率。父亲、母亲，女儿想先与谢云新相处看看，若脾气秉性真的相投，确是良人，再定下婚约也不迟。好，不卑不亢，不急不躁，这才是我们崔家的女儿。那为父就先替你婉辞了，让谢府管家先将聘礼搬回去。若是南之你点头了，他谢云新再来下聘也不迟。谢云新不过是个庶出子，凭什么好事都是你的？连崔南之那个贱人也对你青眼有加。云舟，别骂了，这是我没日没夜将洗，又变卖了最后一件首饰，好不容易凑够的50两，快拿去把赌债还了，以后别再去赌了，咱们安安分分好好过日子，好不好？知道了，知道了，老子这就去翻本，哦不，去还钱。谢云舟，给老子滚出来！你拿来的50两连利息都不够，现在你欠了100两，躲得了初一，躲不过15。明天再不给钱，就拿你老婆孩子去窑子里抵债。这古寺的素斋极好，清淡雅致，南之待会儿定要多尝尝。谢公子有心了，能与公子同游，这山水也多了几分灵气。天子脚下，那妇人带着襁褓中的孩子，竟落魄至此，实在可怜。谢公子，不必了。南之，救人一命胜造7级浮屠，为何阻拦？他是顾承欢，你现在给他再多钱，转头也会被谢云舟抢去赌场输光。救急不救穷，更救不了一个自甘堕落的赌徒家属。给他钱不是帮他，只会害他被要钱的谢云舟打得更狠。还是南之看得透彻，没有妇人之仁。此事是云心唐突了。若南之小姐愿意，云心不日想请长公主做媒，前往崔府正式下聘。好。婆婆，求您开恩，开开门吧，救救云舟，救救您的亲孙女吧！滚开！你这丧门星，弄脏了我的鞋！打！给我狠狠的打！顾承欢，谢云舟已经被逐出家门，你们死活与侯府无关。你若是再敢来侯府门口触霉头，我便直接让人把你卖到下等青楼去！南之，我真的走投无路了。看在以前我们那么要好的情分上，你行行好，救救我们吧！情分？顾承欢，你是指马球赛上联合谢云舟，用赤色抹凶陷害我身败名裂的情分？我知道错了，我以前猪油蒙了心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只要你肯给钱还清赌债，我下辈子做牛做马报答你。顾承欢，你把我的宽容当成了你可以得寸进尺的筹码，你给我牢牢记住了，对恶人善良，
就是对自己残忍。我崔南之有恩报恩，有仇必将百倍奉还。你想让我救你？做梦去吧！明月送客，以后崔府的大门看紧点，这种脏东西不必再放进府里污了我的眼，听到没有？还不快滚！谢云冲，我的手，大爷饶命，饶命啊！最后给你10天时间，要是再还不清那100两，老子亲手卸了你这2条腿去喂狗！还，我一定还。大爷您宽限几天，我知道谁有钱，我有办法搞到大钱。崔南之，这都是你逼我的，只要绑了你，毁了你的清白，崔家多少钱都得乖乖给我。到时候我又是风光的世子。谁敢坏老子的好事？放开我！你这死性不改的畜生，居然还敢拿着麻袋来我们崔府撒野！崔南之，你这个恶毒的贱人，害得我失去世子之位，害得我这么惨，我做鬼都不会放过你！谢云舟，我本以为你只是个愚物可及的蠢货，没想到被逼急了，你还能变成一条疯狗。谢云舟，从马球场到顾府鸿门宴，我给过你很多次苟延残喘的机会，是你自己不珍惜，非要一次次把头往刀口上撞。带走。你要把我送去官府？不，我不去！哟，这不是武安侯的谢世子吗？怎么还没到10天就等不及来还债了？放开我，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，饶了我这一次吧！兄弟们，来活了！既然没钱，先谢谢云舟之手抵这几天的利息。不能再待在这儿了，那帮讨债的魔鬼真的会杀了我的。我得跑，我要跑得远远的。谢云舟，你在干什么？你拿棉袄做什么？孩子会冻死的！滚开，别挡老子的活路！谢云舟，你连最后一条活路都不给我留，你好狠的心啊！崔丞相，本宫今日亲自出面做这个大媒人。这谢家次子谢云勋的人品与才感，满朝文武皆知。配你们家南枝，那是再合适不过了，堪称郎才女貌。长公主说笑了，说笑了。南枝，得妻如你，是我谢云心3生有幸。我在此立誓，此生定会护你一世安稳，绝不相负。好，那崔南枝和谢云溪的大婚之期，就由本宫做主，定在3个月后的黄道吉日。南枝全凭长公主和父母亲做主，这一世定要活得恣意潇洒。谢云舟、顾承欢，我会好好瞧着你们像烂泥一样的不堪余生。听说了吗？长公主亲自做媒，崔家那位美若天仙的嫡女要嫁给新任武安侯世子谢云勋了。真是天作之合啊！全京城都在等着看那场十里红妆的盛世婚礼呢。崔南枝为什么疯狂的总是你？为什么？谢云舟那烂赌鬼到底死哪儿去了？说！我不知道，我真的不知道他去哪儿了。如果今天找不到谢云舟还钱，这欠下的500两赌债就得用你和你这小野种的命来填。贵人，行行好，给口吃的吧。多谢贵人，多谢贵人大恩。南枝，这些料子都是娘特意从江南织造局订回来的，足足108匹。咱们崔家的嫡长女出嫁，嫁妆定要让全京城的人都瞧瞧。这些良田和城中的铺子，都是娘给你留的私财。到了侯府，这就是你立足的底气。多谢母亲费心操持，南枝定会一生珍重。小姐，看着这些嫁妆，咱们主仆俩终于算是苦尽甘来了。以前那些脏事、那些恶心的人，再也打扰不到咱们了。是啊，明月，我们苦尽甘来。哟，谢世子还想往哪儿跑？你们这些低贱的杂种，也敢拦我的路，给我死开！
小姐，刚得的消息，谢云舟在城外讨饭的巷子里被赌场的打手追债误杀了，一击致命，当场就断了气。知道了，退下吧。是。前世的因，今世的果。谢云舟，你曾为了荣华富贵将我踩入地狱，如今死在讨债打手的乱棍之下，这便是你应得的报应。这一切不过是刚刚开始。谢云舟那烂赌鬼被人乱棍打死好几天了，你还想在这儿赖到什么时候？3个月的房租一文没给，你赶紧给我滚蛋！他死了。谢云舟终于死了，那个每天打我要卖我女儿的畜生终于死了。我不能死，我还有女儿。谢云舟那畜生死了，天底下再也没有人能欺负我们母女。我要振作起来，我要活下去，哪怕是像野狗一样，我也要活下去。南芝，我以前在军营摸爬滚打，总觉得这世间华服皆是累赘的身外物，直到今日见到你，我才知晓，唯有你配得上这世间最耀眼的红妆。世子这是打趣我呢，你觉得这颜色可还合适？合适。你娶到崔南芝，是谢云心这辈子最大的幸福。好冷，手指快没知觉了，但是不行，孩子需要吃的，宝宝乖，娘挖到吃的了，咱们一定能熬过这个冬天，一定能的。南芝，你看这迎亲的路线，我又让下人多加了2条主街，不仅要绕过朱雀门，还要穿过最繁华的东市。我定要让这全京城的百姓都瞧见我谢云心娶你的风光排场。世子其实不必如此劳师动众，你的心意我感受到了，只要能安稳度日，我便知足了。老奴见过世子，见过崔小姐。崔小姐，这是长公主殿下亲自督促宫中数十名顶级绣娘赶制的，殿下极其看重小姐，还特意破例，亲手为这凤摆添了几针绣上去。长公主殿下有口谕传给小姐，3月之后的大婚，本宫要让崔南芝做这大前朝最风光、最无人敢惹的新娘。劳烦嬷嬷代南芝谢过长公主殿下厚爱，长公主的恩情，南芝没齿难忘。崔小姐不必多礼，殿下说了，从今往后，她就是您最大的底气。谁若敢轻视您，便是与皇家过不去。作孽哟！这天寒地冻的，连个遮风挡雨的地方都没了，你们娘俩非冻死在荒郊不可。听大娘一句劝，前面城郊的皇家马球场最近正招刷马洗地的小杂工，管吃管住。你这身子骨，快去求求管事，碰碰运气吧。去，我们要的是能干粗活的壮劳力。你一个要饭的寡妇带个拖油瓶，不是诚心来我这添乱吗？快滚远点，别脏了我们马球场的地砖。求求您，管事大人，给我一口钢水吃就行。我什么脏活累活都能干，我只要能活下去。哎呦，崔小姐，外面风雪大，您怎么亲自来看包场的场地了？这儿来了个要饭的疯婆子，我这就叫人打断她的腿赶走。慢着，马球场既然缺人，留下她吧，给她安排个刷马桶的轻活，别让她死了就行。看见那个新来的没？带个孩子都能进场，全是因为那位崔大小姐发了话。谁知道呢？估计是崔小姐看她可怜，跟打发叫花子似的，赏口饭吃。崔南芝，没想到到头来是你帮了我，这就是报应吗？崔南芝，
我曾经想陷害你，到头来却不得不接受你的施舍。顾承欢，你个贱骨头！这可是西域进贡的极品木料，你就是把你卖了也赔不起。我不是故意的，管事，求您开恩，我真的没钱了，我的孩子还在生病。求我也没用，扣你半年工钱，拿上你的破烂，立刻给我滚出马球场！慢着，崔小姐，这粗笨丫头打碎了名贵球杆，脏了您的眼，我正教训她呢。这个马球杆记在我的账上，不要赶她走，让她留在这里，继续干最苦最累的活。如果不是崔南之替我付了那球杆的钱，保住了我这份杂役的活计，我可怜的女儿早就饿死、冻死在这个冬天了。我曾经那样害她，她却哪怕她是为了看我受折磨，她也确实救了我的女儿。我必须去给她磕头道谢。什么人在门口鬼鬼祟祟，冲撞了崔小姐？你有几个脑袋够砍？奴婢叩见崔小姐，奴婢是来多谢崔小姐救命之恩的。若不是您，奴婢和孩子先活不到今天。谢完了，谢完了就滚下去干活吧，别在这里弄脏了地毯。南芝，他以前那样不择手段的害你，你今日为何还要三番五次的施恩于他？谢云收已死，顾承欢也已坠入烂泥，他们这对恶人罪有应得。但那个襁褓里的孩子终究是无辜的，况且让他活着，清醒地看着我是如何站在云端，而他只能像蝼蚁一样仰望我，这才是对他最残酷的惩罚。南芝，你的清醒与果断，真是让我越发着迷了。我们南芝出落得越发标致了，眼看着马上就要嫁为人夫，本宫这心里呀，可真是舍不得。长公主殿下说笑了，谢云熙谢世子可是您亲自为崔大小姐挑选的乘龙快婿，您就放100个心吧。南芝，要是以后那谢云熙欺负你，你就和本宫说，本宫收拾他。南芝多谢长公主殿下。奉天承运，特赐封顾氏为承欢县主。若我当初没有生出那些妄念，若我没有听信谢云舟的蛊惑去害你，今日趁着京中柴郡齐聚，本宫要当众宣布一件大喜事。等这场马球赛一结束，本宫便要亲为新任武安侯世子谢云熙与丞相府嫡女崔南之主婚。恭贺长公主！恭祝崔小姐、谢世子百年好合！日后我定会光明正大的娶你进府，让你做我最风光的世子。云章，我相信你。原本那个坐在高台上受万人朝拜的人，那个风光无限的人，也可以是我啊！是我自己亲手毁了这一切。哎呦喂，大家快看啊！这丞相府嫡女出嫁的排场，怕是咱们京城10年都难得遇上一回。谁说不是呢？长公主亲自赐婚，新任侯府世子亲自迎婚，这崔家大小姐才是全天下真正有福气、有大智慧的人啊！南芝，求求你，哪怕你看我一眼，让我知道我曾经离这样的荣耀有多近。顾承欢，我曾经是真心实意的把你当做我最好的姐妹，所以今天的一切，这天壤之别都是你自己选的。你就在这泥潭里好好仰望我一生吧。
兰芝，往后余生的风雨荣华都由我陪你一起走。一言为定。